之前，赶快给空调洗个澡。五一忙起来就没有时间弄了，假期一过完，空调就要投入使用。趁五一之前，赶快给空调洗个澡。洗完澡还要重新把落在地面的灰尘清扫一下，桌面换上新的桌布。所以说，我们糖葫芦的干净卫生，真的不是嘴上说说而已。把清洁卫生做好了，也能给包间的顾客提供更干净舒适的就餐环境，更好的用餐体验。五一聚餐，糖葫芦楚盐真是不错的选择。